一点。哎，你们懂什么叫夫妻两百八仙吗？哎，那你懂吗？什么叫夫妻两百八仙？夫妻一条心，其利断金。啊，我跟你不是夫妻哈，我现在这个是，我现在这个是说给那个 Yuki 听的。哇 ，Yuki 很开心呢，我在这里看到 Alan， 你来 B 做什么？我来强大我组织，帮我的下线做名片。对，你看 Alan 真的变了，要给 Alan 一个热烈的掌声。Alan 啊，我刚才听说你之前有血压的问题，你可以说一说发生什么事情吗？啊，我之前的血压很高哦，之前我就是要帮老板应酬，天天都在喝酒。对，我的 normal 血压是在150，曾经200多的时候，都老板都送我去医院。天天我眼睛一开就喝酒，早上11点开就喝酒，一直喝到晚上1、2点、2、3点。所以你有那一些比较不健康的生活啦，但是避免不到，因为做生意是吗？那么你有吃血压高的药吗？我完全没有吃，因为那时候我肝已经是白化了，被油包着了，医生不给我药，医生建议我运动，然后我就不理他了，继续一样吃喝，一样这样子。哦，你真的是很给哦。那么你这个情况啦，高血压维持了多少年？应该有6、7年。以前时常会头晕的，我老婆知道了，头晕就不能够做工了。哦，然后后来你喝了 Bifil 过后，你发现到有什么见证呢？自从我老婆做了 B1 过后吧，她 Bifil 她不是一直给我喝，她有时候我喝下没有喝下，喝下没有喝下，就有段时间有曾经很努力喝，到3、2个礼拜，我就不经意我去量我血压，哎，怎么变好了呢？变好了啊！而且不要紧。我连续都验了2天，哎，是一样的数据哦。多少？127，128，90，没有错的话。这样这个也是算 OK 哦嘞，从150，所以你的血压通常最低是来到150啦，没有办法再正常。所以你是属于高血压患者啦。是。然后现在就是那个头痛啊、头晕的现象还有吗？哦，完全没有了，而且现在最近精神很好。嗯，就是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心跳比较快了。你之前心跳比较慢。心跳我就忘记了。所以你现在那一个血压已经正常了咯，你可以加油冲 B 了，对吗？对啊，你就是一个很好的见证了。然后就要慢慢瘦下来了，现在已经是有在瘦的那个情况。我刚才有瘦了3、4公斤吧。对哦，我刚刚看到 Alan 的时候，我发现到他瘦了，他说他瘦了3、4公斤，就是这个 Bifil 其实可以让你的血压正常，洗掉你的血压的那个血管里面堵塞的。你的脂肪也会被它，也会被排掉，是什么？我觉得是很好，精神很好，真的很好。如果啊，你不想这样，你晚上睡觉之前你喝 Bifil， 你看你会睡吗？Alan， 我想请问你啦，很多人都有高血压嘛，那么有的人他们说 Bifil 的价钱好像比较高，你有什么话想说呢？这样啊 ，Bifil 它不是那种美丽，它不会伤害你的肝啊。你吃应该是这个贵一点无所谓啊。对。啊，你有钱，你买不到身体，只可以买到腰。是。所以啊 ，Bifil 啊是很好的，可以真的可以试一下，并不买一盒回来试好先。对。啊，就可以见证奇迹的时刻。我看到你真的精神很好，生龙活虎。好，谢谢 Alan。拜拜。拜拜。